巴西跟美国，就巴西是贸易逆差国家，结果巴西的关税本来扣10%，但是由于什么？由于巴西的总统起诉了前任总统波索纳洛，所以川普一不爽，把它扣到50%。那后来呢？一看你扣50%，结果美国的咖啡涨了40%，美国的农产品涨很多，所以又马上降到10%。所以你看看，从10%到50%，完全可以随着川普一句话跟个人的好恶，全世界哪一个国家民主国家的所谓的国会或者说大法官可以同意说，原来国家紧急状态可以一下子到50%，一下子到10%，这些都是国家紧急状态。那这个有点荒谬了嘛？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特最近他说川普政府有信心能够在最高法院赢得关税案。如果这个案子他们获胜的话呢，就会替川普承诺的每个人$2000折合台币是62000块钱这个关税红利的支票来铺路。但是另一方面也听到彭博的报道说，美国商务部跟美国贸易代表署也在研究 Plan B。这个 B 计划方案呢，是包括了贸易法第301条跟第122条，授权川普可以片面实施关税，但是风险在于它的程序会比较慢，而且范围比较有限。现在看到同步进行的有 Plan A， 法律战如果赢了就大发人民红包，那如果是打输了官司呢，就改 Plan B 哈。虽然说看起来比较弱势啦，但是我们从法院的角度来看的话，最高法院现在就是依法论法，如果做出判决，可是他们不能够去制定美国的经济政策所以这件事情接下来大家也在关注。川普当然也很知道，所以他的团队已经想好了 Plan B 了。老师怎么看？我想当然卢克尼克有信心，但是美国的民众应该都没有信心。你去看看最近的，包括美国的那个赌盘。你去看2个嘛，赌盘来讲的话，不管是 Polymarket 还是 Cash， 都认为川普会输上这场关税的，都高达75%以上，几率这么高，7成以上。就是在辩论以前是高达6成，辩论以后大概是7成。连美国那个首席大法官 John Roberts 的，严格讲都反对，所以9席的大法官，你可以看到本来有6席是属于共和党任命，一般会比较认为说比较保守的嘛，那另外有3席是比较自由派的嘛，可是保守跟自由，他们是在美国很多，譬如说我们随便举个例子，同婚的议题、堕胎的议题，这些社会重大议题上是有，可是对一个总统，竟然针对有关于国家紧急状态能不能扣征关税这个问题，是不分保守跟不分所谓的自由派都有不同看法的。所以第一个，那当然川普就用几个理由嘛。第一个，川普当然第一个先恫吓是什么？他认为说，如果最高法院判决这个是违宪的话，那可能这个政府他要损失了2兆美金，因为他是吹牛嘛，就2兆美金，动摇国本啊。对，会动摇国本嘛。那卢克尼克当然现在是用利诱嘛，就利诱，用民意利诱，就大家可以领多少钱嘛。那就要看美国3权分立的国家，这些9席的大法官会不会受到川普的威胁，会不会受到卢克尼克的利诱？我看这个几率大概是并不高的啦。好，这第一个。对。那第二个来讲的话，当然他一定要做好所谓另外一个准备嘛。好，这 Plan B。Plan B 主要是有3个方式嘛。第一个来讲就是232条款，就是国家安全条款。那这个条款其实涉及的面向很广泛。我们跟大家讲，从木材到钢铝，到汽车，到半导体，到晶片，乃至于到制药业都可以在里面的。好，就232国家紧急条款，它是可以严格属于总统的行政裁量权的。那第二个你所讲的是301，那301也是总统可以进行报复的，但301第一个他要进行所谓要调查。所以要进行调查。那第3个来讲的话，就是122条款是从来都没有实施过的，也授权总统可以最高调到15%的关税，但是他实施只能150天，要不然你就要取消重新嘛。所以301也好，或者有关于122也好，基本上是限缩的总统权力，没办法像让川普这样子对等关税，随着他心情的起伏决定。我就举一个例子，巴西跟美国，巴西是贸易逆差国家。结果巴西的关税本来扣10%，但是由于什么？由于巴西的总统起诉了前任总统波索纳洛，所以川普一不爽，把它扣到50%。对，好，那后来呢？一看你扣50%，结果美国的咖啡涨了40%，美国的农产品涨很多，所以又马上降到10%的。所以你看看，从10%到50%，完全可以随着川普一句话跟个人的好恶，全世界哪一个国家民主国家的所谓的国会或者说大法官可以同意说，原来国家紧急状态可以一下子到50%，一下子到10%，这些都是国家紧急状态，那这个有点荒谬了嘛。所以我们是认为说，但是
美国大概我们想说，大家也很担忧，一旦是被判违宪的，严格讲，川普是不会死刑嘛。那这不会死刑会造就什么？会造就包括美国里面的，包括财政赤字的问题，乃至于包括通膨固然会减缩，但是有关于美债的问题，那这些东西都会引发新一波的资本社会的一些动荡跟不安嘛。所以说变成说，关税案如果被判决它仍然是有效的、合法的，那这是一种情况。关税案被判违宪的，我想说，全世界很多的资本市场跟美债跟美元方面，可能要重新再进一波的所谓震荡跟洗礼嘛。所以你看，川普政府现在就是软硬兼施哈，就是对人民也是实施这个红萝卜跟棒子，要么是动摇国本，要么呢就是好一点，我们就发大红包。好，那说到了红包呢，其实呢，最近这个是购物季节哈，因为到了年底哈，不管是感恩节也好，还有这个圣诞节，不过呢，在感恩节之后哈，这个是11月28号是黑色星期五啊 ，Black Friday。但是我们也看到了，在美国这边，包括了 Amazon、还有 Walmart、还有像是 Target 这些热门的零售商，其实在 Black Friday 之前就已经宣布提前进行折扣优惠，还有大促销。线上建材平台Lantry 呢，他们做出了最新的预测，说关税将使得消费者还有零售商的假期总成本增加高达406亿美元，平均每一位购物者要得花多这个132美元，将近是4000块钱台币啊。那对照来看呢，其实不管是美国还有到中国大陆最近呢，现在双11大家也在看说这个购物的成绩如何。去年其实很不错，就是双11呢，去年是人民币1.44兆元创新高，但今年没有比去年好。所以今年是稍微进到了一个气氛比较冷淡的局面。可是美国这边呢，虽然看起来是旺季，好像也是旺季不旺，是这样子吗？怎么样看待这一波零售商跟电商之间的彼此竞争拉扯？要先从这个美国的关税对这个货物价格的影响来谈起，因为关税的这个效应对美国消费者所付的钱多还是少，那显然是会增加，但是过去一直没有很明显的价格的反应。是因为过去美国的这个进口商都已经囤货了，所以你根本没有办法感受。但是呢，囤货都卖完了以后，现在关税效应快要出来了，所以你看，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他在上个月突然对美国200-300种的民生的用品的价格，他的关税把它降低了。对，诚如刚刚5月老师讲，巴西是美国最大的咖啡供应商，还有它的这个柳橙汁都是来自于巴西，你还面对现实对，本来50%关税立刻降为10% 的关税，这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例子。那讲到这个零售呢，跟这个电商啊，这绝对是一个非常激烈的一个战场，因为我们知道实体店是强调体验跟它即时性，那电商讲究它的便利跟这个价格优势，所以美国的那个 Walmart 还有 Target 呢，他们都说线上订购、线下取货，或线上订购、路边取货，所以路边可能到一个定点去取货，或者来我这店里取货啊，这都有可能。所以他们现在利用这样的一个优势，希望跟像 Amazon 这样的这个线上的这个巨头啊，电商巨头来做个竞争。对，那也所以就会讲成这种所谓的价格战。但是实体电商还是有它的一些优势，因为你可以实际去体验，然后你能够马上买，这其实确实没有。就像你在线上订哈利波特产品，跟你实际上去哈利波特的这个实体店那个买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现在的美国的这个实体跟电子商务的这个竞争呢，已经走向如何在虚实都要整合，虚跟实要整合，这是一个主流战场。你如何在电子商务里面利用你的优势，你的优势就是怎么样？你可以分析你的来客的这个消费能力，他累积的这个实力啊，你提出你的折扣优惠。尤其他们现在最喜欢用一个限时特惠，像那个星巴克这个杀手，我们的瑞幸咖啡啊，他就经常用这个限时特惠啊。你在下午5点以前来跟我买这个咖啡，平常要5.95元，现在只要3.29，这个蛮有吸引力的。这个是非常有吸引力。它瑞幸咖啡就是用这个在中国大陆把星巴克打得一败涂地，所以这个限时优惠啊，是零售商目前最喜欢推出的一个策略啊。所以这个实体跟这个电子商务如何在这一波能够扩大它的这个消费者的优势，消费能力，这是绝对是他们一个主战场。对，而且这个消费者的行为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哈，因为其实随着这个实体电商跟虚拟电商的互相的竞争，其实
还是得看最后买家他们的决定是如何。不过对于美国很多民众来讲，现在恐怕买东西可能要放在其次，因为连电费都缴不出来啊。因为国家能源援助主任协会他们的数据显示说，今年1月以来，全美电费呢平均上涨了11%，很多人呢就付不起电费，拖欠电费，然后呢遭到了断电。到10月为止的州政府数据显示，像宾州举例来说，宾州今年断电户增加了21%，有27万多户的家庭是断电，无电可用。电力公司呢，为了要因应大量新建资料中心，因为 data center 的需求而进行电网升级，所以呢，光是宾州平均的电费也比去年同期要上涨13%，电会越来越贵。就台湾将来也可能会面临同样的问题但是半导体制造现在川普就是要把它拉回到美国，所以黄老师怎么看这个我们都知道半导体非常吃电但你到底要多大的这个电力的缺口这个问题真的蛮有趣的。就其实我们刚才也讲到说，现在全世界的科学家其实都把能源视为一个需要找到一个属于能源的圣杯嘛，就很明显这边看这个缺点。对，是那不止半导体他们要做一堆的算力中心、AI 中心、AI factory。这都是吃电怪兽了。那其实半导体制造到底要用多少电这个事情，我觉得临时这样我们来做数据是有点难。但我可以简单，我们来用费米估计的方式，我们简单来推算一下。那原则上，如果我们从定义上来说，一个 mega lab， 一个 mega fab， 它大概每月的产量定义大概是3万到5万片10万片的这个晶圆。那我们就抓一个中间值，大概5万左右。那要支持这个 scale 的话，我们稍微抓一下，可能我们如果以先进制程为例，可能我们抓个50台 EUV， 一个大约的基本架构。那当然里面还包含什么？你可能今天要做 patterning， 你还是需要用到 ALD， 用到 PVD， 用到 RIE， 用到 ion implantation， 非常非常多的设备。那我们就假设 EUV 占全部耗电里面的40%。那今天以艾斯摩尔的EUV， 如果我们就不去做优化的情况下，它每台的功率大概是1个 megawatt。那稍微去推算一下，那我把它加动力拉到24小时，我全部自动化，那我拉到1整年的，包含整个产量产能的话，那再乘上时间，那1整年它可能耗电量会接近到3到100亿度的电，接近到数十亿到100亿度的电。那到100亿度的电的话，我们换算下来大概，如果我没有记错，可能接近一个中小型城市，大概50万人到100万人这个规模。哇，50万人到100，这个我台湾地理我不太好，不知道大概哪个城市，但这个规模就是光是半导体一个 fab 厂，一个 mega fab 大概就要永和加中和就吃掉永和加中和，但是它是1年的用电量，就相当于永和加中和的平均用户用电量，我不确定这个精不精确，所以也别骂我，我们大概估算一下，大概就可能是这么可怕。其实看到美国政府有一件大事就是联邦政府的关门时间终于结束，这次长达43天上一次关门呢是35天，不过这次呢当然更久，创下史上最长天数纪录。这段期间不但出现了航班大乱、经济停摆，民怨更是沸腾像美联社跟 NORC 的民调也显示，最近美国民众对川普政府施政的满意度大幅下滑。现在最新的民意调查的满意度呢，剩下33%。而其中呢，造成美国民众强烈反弹的原因，有一个很重要，就是食品的价格实在太贵了，居高不下。经济学家就指出说，高关税是造成这些问题的原因之一。那么企业呢，明年就会把完整的成本要转嫁给消费者。目前这个涨势还没结束，物价连续飙涨的压力，当然也围绕在川普的关税议题再度也看到，就说最近呢，川普又决定要先全面豁免包含牛肉、咖啡，总共有100种食品的高额关税。那另外一个呢，就是造成集体不满的原因是失业率的问题。ADP 研究机构公布了最新资料显示，美国企业10月份平均每周裁员人数超过了1万人。密西根大学的调查更是指出，高达71%百分比的这个受访者预期在未来1年失业率还会上升。这也显示出美国现在就业前景陷到了这个寒冬。现在包括是公务部门，就公务员呢，跟一般的民间企业
都陆续传出大幅裁员的消息。而在这个情况之下，这2天看到白宫突然宣布说，10月份的就业报告还有 CPI， 就是消费者物价指数将不会公布，而且可能是永远不公布，但有可能嘛？哈，这个白宫的理由是说呢，因为现在政府关门啊，资料做不出来。但各界质疑的是，美国因为经济太惨了，所以不敢公布，是这样吗？2项重要的经济数据啊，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时候盖牌呢？大使，我的推测就是因为出来的结果会不好，所以就不公布。所以以前数字也不好看过啊，对不对？这次可能是连续不好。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令我想起来以前那个北洋军阀的故事，知道吧？北洋军阀啊，他们曾经有一个大军阀去参观学校，看一群女生在打篮球，就看完以后大怒。为什么？他说把那个校长叫来说：“哎，我给你的经费是不够是吧？怎么10个女生在抢一个篮球啊？以后1人发1个篮球。”那川普现在搞法就有点像了北洋军阀，你们老是公布对我这个对我不利的数据所以我就把你给废了，你们以后不准公布数据。所以这种做法，这个美国没想到。不过你要知道，这些公布数据这很重要的，因为美国参加一些国际组织，你这个政府要有一些数据要提供的。对你比如说 IMF、World Bank， 甚至 WTO， 它都需要你这些数据的。那不过我觉得这个东西不是那么简单的，因为如果说你这些就是说政府的数据不提供的话，那有些私人数据会影响经济更严重啊。对，你这个各种经济的平等那对于你的经济打击才严重了。各种经济平等，如果说这些民间公司的对各种的经济平等，他给你这个美国债务平等给你降的话。那这个对川普来讲，他就没有办法了。所以我认为就是说，他这个不公布我看这个报道说是永远不公布。我觉得这个川普目前可以这样子的做法，看起来只能等到明年底的那个期中选举了，因为现在压到明年期中选举前都不公布。对，因为事实上的话，美国国会不吭气美国是一个制衡的社会，那除非有人去美国的法院告。就跟他这个上一次他这个就最近要在最高法院要判决的他有关他的这个关税案子，对，有人去告，那就由司法来解决。那所以目前为止的话，看起来他这个政府行政部门他不作为，你好像也没有什么办法。那美国现在政府为什么出这么问题？我想就是说他们从来没有想到过总统会出现像川普这种总统，所以作为，所以变成美国的制度防弊的地方的设计不够，对，所以他很多地方就变成，他也找到了，川普也找到了漏洞，我就不公布，你怎么办？因为我们现在讲的是两个非常重要的数据这个数据也常常被联准会当作这个调降或调升利率的一个重要参考，一个是就业，一个就是物价指数那所以盖牌就是经济就会变好嘛？这不可能嘛，对不对？川普说经济的确是变了好，你不相信他吗？你相信吗？不能说川普这次回来执政是完全就是经济方面完全没有成果，毕竟这么多不管是美商公司或外商公司有宣布好大的美国国内投资案子，这个也是会创造就业机会，对经济也是有好处，但是这个需要时间才会真的有实质的感觉或在数据会实质的反应，但是不能说他政治完全是失败了，所以他常常强调好的那一面，当然他不会强调负面的新闻但是经济是的确是有负面新闻，其实政府不公布呢，像刚刚大使有提到，有很多私人机构还是会有公布数据不管是大学或投资银行等等，这些数据早晚还是会。但是官方的数据都不公布的话，那是只是因为现在因为关门，可以说是一个理由。当然是可以，总统想说什么他就可以说什么。那会一直像大使预测的，到明年期中选举前，会因为影响选情而选择都不公布。我个人认为，今天
或这几天、下个礼拜到年底发生任何经济或政治方面的事件，不会影响到明年的期中选举，因为时间太远了，而且不会有影响。因为明年还有很多事情会发生，我们可以相信川普会带来很多不同政治方面的正义，对不对？所以不管今天发生什么，明年会有很多事情会发生。所以他为了拉抬选情，他可以做任何事情。我不知道他明年会做什么，会说什么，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太多事情会发生，甚至我们不知道政府会不会在明年2月初再关闭了。不能排除，所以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到时候选民不会记得，他们会记得明年的上半年或下半年发生的事情。不过刚刚提到说有100项的这个商品啊，特别是跟食品相关的，全面就是豁免啊，那是不是他也意识到说，其实物价是有可能会飙涨，所以赶快先把它压下来啊。所以我们看最近几天啊，很多人在讨论的不是政府关门而已，他们是讨论复续的事件，比如说航班取消或者通膨，政府部门运作当然是影响到很多人的生活，但是不是影响到所有美国人的生活。政府部门，但是这个交通问题、航班问题或者通膨的问题，所有的人都会受影响。所以我相信川普为什么宣布这个食品豁免，那很明显他幕僚团队有跟他说，总统这个的确是一个政治事件了，那我们真的要调整。那川普就做下决定了。OK， 好，所以这个经济数据，尤其是重要的2项经济数据啊，就业，就是跟就业有关的失业率，还有包括 CPI 啊，这个消费者物价指数这个部分呢，暂时不公布，而且有可能这个到明年期中选举前啊，因为大时预测说，搞不好因为选情的考量，都把它盖牌。可是现在呢，在这个盖牌的同时呢，亚洲最近这2天有一个新闻啊，跟台湾也有关啊，就是有外媒报道说，美国要求台湾投资美国的金额现在出来了哈，是介于韩国的3500亿美元跟日本的5500亿美元之间。3500亿美元呢是什么样的概念哈？这个大家也算了一下，大概是台币10.6兆左右。可是台湾的经济规模比较起来的话，你根本比不上日本跟韩国。所以呢，像日本投资5500亿，占了他们整个 GDP 的比例是14%。南韩呢，这个3500亿占它的 GDP 比例呢是20%，1/5左右。可是如果台湾同样假设是以3500亿，就以最低来讲的话，那就是占了台湾 GDP 啊，因为台湾 GDP 大概是8000亿美元左右哈，所以大概是46到73%，最低大概就是43到46。好，就被质疑说这个哇，现在台湾就被当成提款机哈。这个美国不是说台湾也是最坚强的这个朋友伙伴吗？怎么把台湾当成了提款机啊？但是看看日本，看看南韩，不也是如此吗？大使是这样吗？是没错啊。韩国现在外面传言说日本的5500亿的1000亿已经到位了。那到位的话，这个钱的基本上还是属于日本的钱。那就有点像是借款了。可是问题就变成拿去投资，获利的话90%给美国，10%给日本，也就是你这个钱你要拿到日本去投资，那日本今天就把1000亿就汇过去了，那这个钱没有问题，是你日本政府的钱，可是你要在美国就要在美国用，对，然后9%的获利是美国，1%是日本，现在目前是这个安排，对，那我就在想说。日本这1000亿美金，他拿得回来吗？他可能也拿不回来，对，所以名义上是这个钱的所有人还是日本，可是这个钱你就要拿到美国去用，也就是说，你今天你有钱，对不对？你不能存在银行，你要拿到我这边来，而且给我用，对，所以现在去了1000亿啊。那你们这边讲的也很对，就变成就是说，台湾为什么要拿？我们就来讲的话，这种东西有的时候说。你的总额是这样一回事，可是人均的话，我们太高了，对不对？我们第一个，我们人口2300万，日本是1亿1000万，
韩国是5000万，我们2倍多，2倍多的人，所以人均我们比日本跟韩国高很多啊，对不对？然后就 GDP 来讲的话，我们这个是我们的 GDP 的46%到73%，对，我们的 GDP 不过才8000亿，那日本跟韩国的 GDP 都远高于我们，日本是将近4兆多美金啊，对，所以在比例上我们是拿的比日本、韩国都多，对。人均也好，占 GDP 比例，而且是高好多倍，所以呢，那我觉得这个谈判的过程中，为什么我们这个政府没有跟美国解释说，你要我拿的话，对不对？第一个，你用一个 GDP 来做一个对比，对，我不能跟韩国、日本，因为我承受不起嘛。然后另外一个就人均来讲，你不能比日本、韩国高这么多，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如果是真的话。那这个谈判要好好检讨。所以这个是不是就是常常 Ross 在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的哈？在美国人的眼中，台湾很有钱，真的很有钱，所以台湾就是提款机，就这样吗？台湾是否提款机？我相信大使还比我熟，毕竟他以前驻美代表台湾，所以他应该知道美国不管是军购方面，美国智库学者，美国农产业。都把台湾当成提款机，大使应该比我熟。你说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如此？也不是最近才开始，美国从早就认为台湾是很有钱的国家。而且最近几年台湾的经济数据都那么漂亮，对不对？经济成长率、出口金额等等，数字都非常非常漂亮。那当然，不管是美国、日本、欧洲，都认为。台湾是非常有钱 ，OK， 尤其川普认为台湾赚了美国很多钱，可是为什么川普没有想到的是，在这个赚钱的背后，其实是美国在这么长期以来，在全球他找代工或者说他的分工的这个制度所造成的结果呢？这个历史跟或过去跟将来未来，川普一点不在乎，他是看今天跟以后，他根本不在乎过去台湾是这么赚钱，因为他知道台湾今天手上很有钱，带给美国一部分。而且不只是台湾，其实包括像日本、南韩都是如此啊。就是向来被美国认为是盟友、朋友、伙伴的。只要是美国认为你赚我的钱，你就必须要付这么高的这个投资金额。其实不是只是这样子，也有国家安全的考量。这个是以前比较少会人会讨论，但是不管是因为疫情或稀土中国限制稀土出口，那很多人，包含川普那个阁员也公开说，其实拜登政府的商务部长也有公开说很多次，美国以后不能依赖特定一个地方。提供大部分的最新晶片、最新科技的、最先进科技的晶片。对，所以其实这个也是一个国家安全的问题。那美国在向台湾施压，半导体在部分的这个供应链要移到美国去了。但是还是有一个重点，那就是川普他依然不在乎日本、南韩、台湾过去是怎么赚钱。他只在意他自己的国家安全跟国家利益，还有不是吗？还有未来了，对，他是看未来。好，所以他真的是希望很多制造是回到美国去了。对，所以庄老师，您觉得哈？因为现在就讲到说，我们都看到就是说，不管是3500亿也好，是5500亿美元也好，大家看到是那个庞大的天文数字哈，但是这种天价数字背后，其实要思考的更多的是不是应该在台湾这边的产业危机，包括说相关的对于一般广大台湾民众的影响哈，怎么看呢？因为大家也讲说，既然我们要付出那么多，那所以应该换得相对的安全保障，但是有换到吗？的确，不管是5500亿还是3500亿美元，都是天文数字，骇人听闻。不过我特别去查核哈，那发觉恐怕要先打个问号，因为这个消息出自于11月12日的那个 Political 这个新闻网站里面，那并不是出自于 New York Times、纽约时报或 Washington Post 的华盛顿邮报的这些主流报道。那当然了，有几个可能啦，这个新闻只是一个捕风捉影。好，那第二个可能就是说美国官方释放出来的，因为新闻报道里面写的是一个匿名的人士，熟悉台美贸易的匿名人士所放的消息，也没有写说谁讲的。虽然有刊登了
媒体，没有注明消息来源。是，所以有没有可能是美国官方故意放出来的一个消息？因为有可能把这个价码、筹码提得很高，到时候跟我们台湾谈判的时候呢，再把它杀价、降价，让我们满足一下。好，那也有可能是台方放的消息，因为我们经过5轮谈判的，那状况怎么样不晓得。好，那会不会预先打预防针？好，那让大家知道说有苦日要来了，到时候结果出来没有那么惨，大家觉得比较宽慰一点。不过刚刚主持人问到了，如果真的这样有什么好处？当然硬着头皮讲，第一个好处就是关税减免，那我们的产品进入美国市场自然而然有比较高的竞争力嘛。第二个呢，这个可以强化台美关系。刚刚 Rose 也提到。台湾长期以来被美国当成 ATM 提款机，好，但是也有人讲说抱美国大腿，但是平常心讲了，除了美国大腿可以抱，你不可能去抱俄罗斯的大腿，也不可能去抱印度或中国大陆的大腿嘛，哈，这也是地缘政治里面的无奈，也是未来有可能的新冷战或隐形的科技战争所做的不得不的抉择。当然了，也有风险，第一个是巨额投资带动了一个强大的风险，第二个有没有台湾因此而产业空洞化，让我们担忧。那再来就是这个过程都很黑箱谈判，并不是很透明。那特别补充一点，台积电要到美国设厂，我们都很舍不得，好像老爸舍不得嫁女儿一样。但话说来啊，台积电它有70%到80%是外资啊，当然所有权跟经营权是两回事。但是既然是外资为主的一个产业，我们还是要面对现实，不能一厢情愿，自己觉得心酸而已。所以从这个我们刚刚所讨论的内容来看哈，其实就是可以看到说，川普或者说美国的谈判逻辑其实很简单，就是一开始的拉高姿态啊。你看从32%一直到20%，现在又传出有可能呢到最后的15%，就是一点一点降，可是让你觉得说好像你有赚到，但是呢，你最后赚到的就算是15%，可是你换到的是天文数字的投资，你还觉得自己是赚到的。但我们要问的是，台湾准备好了吗？刚刚说到了中美之间呢，现在中方发动的稀土战啊，达到了美方的软肋啊，恐怕这个稀土还不是最痛的，因为最痛的现在中方认为恐怕是川普眼中的美国股市。《华尔街日报》就报道说呢，北京已经认为啊，他们找到了华府的致命弱点啊，就是川普对于股市他是非常在意的。迪洛伊这家公司呢，在对大约4000位的受访者所进行的调查中，发现到接受访问的消费者里面呢，有高达57%的人都预计未来1年啊，美国的经济将会走向疲弱。而另外呢，高盛经济学家的团队啊，是发布了研究报告，特别指出了美国消费者将会消化55%的关税成本，而企业呢最后承担是22%，外国出口商以降价吸收18%，另外有5%是被规避的，这是55%是最后的一个关税成本啊。现在大概预估是20%左右啊。不过聂老师怎么看哈？因为现在消费者最担心的就是我要承担大量的关税成本，意思就是说我以后买东西我会非常的买不下手，因为东西太贵了。那个谁来买单，这是重点嘛？对，是 buyer 买单 ，seller 买单，还是 broker 买单？或者这个东西，因为大家在竞争之下呢，因为贵了就都不要了，谁赚了钱？美国赚了钱，tariff 从4%到10%就可以赚2000多亿，这样会不会很多国家是20%哈？为什么会不会进入到通货紧缩？好，那我跟你讲哈，我刚才讲买单这个问题，你一定要分清楚，谁会是你什么东西买家买单？当你一个东西贵了，它还是需求的，这叫做需求弹性，需求的价格弹性较平或较低的。买家买单啊，那但是一样买家会买单的，就是另外你供给的时候的价格弹性较高的，一高他就不卖你了，你为了要怕价值空，你也要买单，这种占了55%。我跟你讲，这就是当然嘛，消费者买单55%贵了，当然就会通膨。可是你也知道，美国也因为这样子，他们很多东西缩衣节食啊，现在有很多美国真的是企业做不好，因为无薪假或各种失业的原因，它也会减少消费。一旦不消费，记得在金融海啸的时候，2008年就有一本很有名书，当然他有找我写序言嘛，我那时候写了几十本序言，就叫做《当世界不再消费》，请各位去看一下，他预估未来世界不消费完蛋的世界，这完全违反了什么？凯因斯所谓的这个对不对？我们讲说需求创造供给，所以没有需求了，也因此我要讲，你说通膨或通缩，答案很简单，通膨会涨个2-3%，通缩会跌个1-2%，所以一减就会多1-2%，就这样。所以预估现在2.5到3就会到4左右了，3点多，大概是我的想法。但是它有属于短中长期的问题，什么时候会产生？我们再去看。那你刚讲了一个，我最想谈的是，因为去年11月刚好川普选的时候，我在广州华南理工大学正好开这个金融研讨会，我是台湾唯一理事啊，在那个地方，当然我们是理事群。那时候晚上我们在招待的饭店里面看北京，就你讲的。
非常厉害的名嘴，比我们都会讲话的人在那边讲说。哎呀，川普选上了，好玩啦！我们不需要外交家，不需要政治家，找心理学家就好了。他的弱点知名，你刚刚不讲知名弱点吗？股市不完全是啊，这个人贪商重利，只要影响他的心情，影响他自己本身获利，大概就是他知名弱点。预期效果。所以这就是说，北京有很多心理学家，包括稀土这些都算是。我跟你讲，稀土当然我们这个 Rose 讲说不会影响，我倒觉得影响是非常大，因为这个东西要研究深，你就会知道这11种稀土它的层次之高低，它的。还有我讲的是中国储物量是全世界37%，是4400万吨，以及海上所发现什么都是现在的文宣所讲的，都不一定真实，而且都不是短期你挖得出来。美国的只有180万这储量是非常落后，只有在产量它积极的创造10几%，而中国呢却有60%，也是中国27万吨一年，美国只有这个。讲不好听，它只产45000吨，因为它已经努力在产了，但储量远远不及，所以一上任就要抓英格兰，抓所有有稀土的地方，但永远抓不到了，因为中国这一点，我看吃这个就吃定，这是他们心理学家研究出来的。对，老师觉得 Ross 太乐观了。Ross 当然我们的角度看的不同啦，这个我也没有说很悲观，就是说这个比你当美国招式，你要丢出其他的招给我看，不要每天都是关税。再关税，那我就看破眼了。因为实际上人民会感受到是生活的压力了哈。Ross， 我也请教你哈，因为我们现在讲到是最近大家看到是港口费已经正式开征了，这个进入美国港口的中国大陆船只从14号开始，这个都要被征收哈，每进吨它是用每进吨$50的费用来征收。那中方也祭出了反制措施啊，这个措施就是大陆交通运输部跟进宣布，同一天开始。就是你怎么对我，我就怎么对你哈，将对美国所拥有营运、建造或悬挂美国国旗的船舶，收取每进吨人民币400元，大概是$56左右的特别港务费。那金额跟美方征收的标准大概就差不多，反正就是一来一往啦。好，那么路透社就分析说呢，港口费用涵盖从节庆玩具到原油等各类的商品，而使得公海成为这全球2大经济体贸易战的关键战线哈。马上就要面临的节庆，我们刚刚讲到节庆就是感恩节 （Thanksgiving）， 还有一个美国最重视的 Christmas 啊。那个从美国这边家人给你的 feedback 什么东西真的变贵，贵多少呢？东西都变贵，这个现象是疫情就开始了，对不对？所以已经5年了。当然大家都不高兴，但是说实在已经习惯了，可以忍是不是？也不是了，但是已经不会太抱怨了，因为。一直讲也没用了，重点是这个吗？每次去买抱怨也没用。不管是买节庆的礼物，或你每个礼拜去超市买东西，越来越贵的，大家都已经习惯了。那要看这个会不会影响到明年的美国这个集中选举了，目前还不知道。消费行为有没有什么改变？你觉得？其实。很多人已经开始，如果方便的话，就线上买东西，因为通常线上买东西是比较便宜。比如说你买大量一点，以我父母为例，以前一路都不会网购去实体店，他们都会去实体店。那现在走网购比较多，网购是越来越多了。对，他们本来是不想学，没兴趣。而且退休了，他们还有时间去实体店买东西，这个是他们天天会有事情做了。但是因为实体店东西真的是越来越贵了，他们就开始在网络买，而且会买比较大量，这样比较可以省钱了。对，所以面对这个美国人民的生活，现在可能会越来越辛苦哈，就是因为东西变贵了，你很多东西就买不下手嘛。那白宫方面也回应说，其实川普的立场是非常明确的，而且呢，短时间看起来是不会有什么改变哈。也呼吁美国民众可能会经历一段过渡期。那但是呢，你听到讲到过渡期的时候笑了一声哈。问题是这个过渡期是会多久，对不对？会多久？对。但是我相信，不管是今天、明年，就是明年选举前或选举之后。白宫会坚持他们这个说法不会改变，当然他们不会认错，他们不会说因为关税政策东西都变贵都是川普总统的错或他政治的错，不可能，对不对？所以这个说法他们会坚持说，这样我们会把制造拿回到美国。那虽然有一个过渡期，但是以后对美国经济、对美国消费者，我们这样做是比较好。他们一定会坚持这个说法。你觉得那个 period 就是那个时间点，2026马上就要期中选举了，这个压力会在什么时候爆发？已经开始爆发了。现在你说大家可以撑嘛？我没有说可以撑啊，
习惯了，大家是习惯了，但是或许不排除会影响到他们投票的明年投票的选择。那当然，共和党国会议员已经开始担心，但是同时共和党不管是总统本人或联邦众议院、参议院等等，他们也知道，其实民主党的候选人也没有什么亮点。他们只能说东西变贵，但是他们同时缺点也很多了，所以其实共和党目前是可以认为不一定会因为这个 issue 这个议题而就会败选，不一定。美国人民真的很辛苦啊，就是面对这个川普大老板现在这样子执意要做，然后告诉大家有一段过渡期，然后呢告诉大家说这个关税成本最后呢就是大家分担。可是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子啊？因为川普告诉大家说，其实最后的成本会由外国出口商承担，而且呢，企业也通过了转移供应链在美国本土生产，就是 Made in USA 这些商品来因应。本来以前都是 Made in China 的那可是也看到最近有一位知名的经济学家陶东他根据最近的企业调查就指出呢，目前关税压力，刚刚我们特别提到了。他说，多半是由出口商承担30%左右，消费者承担20%，贸易商跟零售商吸收高达1半的关税压力。但他特别讲了，他说50%的关税如果都是由商家，就是刚才聂老师特别提到的 seller 来承担，恐怕不是一个可以长久持续的情况。另外，在台湾这边，中经院也发布了2025年第4季的台湾经济预测，上半年受惠于对等关税提前产生了一个拉货效应。下半年延续 AI 的热潮，所以呢，中经院他们再度上修了全年经济成长率是到5.45%。那好，两个问题第一个，怎么样观察就是美国本土生产在关税效应下之后的一个状况？张老师，第二个就是现在看起来好像台湾似乎在这个对等关税有拿到一些红利可是我们要问的还是时间问题这个红利能够维持多久？各位应该还记得关税开始之后，有些人是疯狂下订单，然后过一阵子好像又暂缓之后，又再次疯狂下订单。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说，今年看起来表现的这么亮眼，很大一部分就如同刚刚您提到的，就是因为疯狂拉货的关系，增加库存，这是第一个。那再来的话，究竟对于美国生产，有没有什么利基，或者是台湾会不会在后续吃到什么红利？那目前来说，跟台湾比较有关系的，不外乎就是半导体嘛。然后我记得好像上个礼拜，其实台积电占整个台湾的股价的占比，其实已经超过50% 了。然后整个台湾的 GDP， 半导体就超过20%。其实这一方面是好事，那一方面其实蛮可怕的。那如果今天万一没有什么半导体，或者是被取代了，那台湾该怎么办？那再来，其实有一部分的话，就是美国希望。就是他们的品牌商，我们去看，其实台湾的半导体商几乎都是代工厂商。对。然后，如果美国今天要求它的品牌，比如说苹果、辉达、博通、高通，必须得在它的国家内生产的时候，台湾会怎么办？那换句话说，台湾会觉得说，台湾的产业可能会被掏空。那再用别的角度想，那其实很多外国公司到处开分公司，那其实会造成什么？可以吸纳国外的人才回到母国，那其实我们台湾也是可以借由这一次也是危机，也许也是转机，可以去美国设厂，把一些美国的人、优秀的人吸来台湾，让他们了解台湾。我觉得换个角度想，也许并不是这么悲观。我觉得人才可以，因为我们到了美国去，然后把这群美国人吸引回来台湾，来投入台湾这边的，尤其是科技相关的制造。对，因为台湾是。毕竟来说，台湾的话可以做成基地嘛，比如说研发基地。那生产的话可以在国外。那现在你看，包含台积电也去熊本设厂，也去德国德勒斯登，那甚至去美国。那也许未来会有一个变成真的是一个全球的 ecosystem 的这个方式。所以刚刚讲到说 Made in USA 就是说家人也反映说我们可以习惯，美国人民啦，不是家人美国人民可以表示说习惯，但是能够习惯多久可能不一定。可是。把原先是 Made in China， 现在全部改为 Made in USA， 也 OK。从美国消费者来说，Made in China 或 Made in USA， 如果有选择的话，当然会选 Made in USA 但是价钱可能比较贵那不是他们能控制了，对不对？如果这关税政策
继续延续下去的话，不管多久，或下一个总统继续实施高关税的政策，那你就没有选择，对不对？中国东西会变贵，甚至以后中国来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少，对不对？对，美国会找不到，只有从美国或东南亚来，我们墨西哥来的东西，对不对？因为川普毕竟不像我们小老百姓啊，我们这个对物价的这个感受是非常敏感。现在呢，对等关税呢也造成了全球的经济大震荡哈。这个最新的一个消息呢，就是美国联邦上诉法院最新正式裁定了，川普政府所祭出的多项关税措施其实是违宪的，理由是征税权是属于国会，是宪法赋予立法部门的核心职权，所以总统不能够滥用紧急状态来胡乱开征，意思是总统没有这么大的权力，等于是直接打脸川普。不过上诉法院呢，虽然裁定这个关税措施是违法的哈，但是裁决生效的日期却延后到10月14号以前都算有效，所以目前就是有效。这也让川普呢有机会把这个官司一路在上诉打到最高法院。那这项判决出来之后呢，川普也立刻就发文，他警告说他说如果这些关税取消的话，对美国来讲会是一场彻底的灾难。而更核心的问题是，如果川普，我们也知道他一定会上诉，那上诉一路打到最高法院，现在在美国最高法院的9位大法官里面呢，有6位是共和党总统任命的，大家都说是保守派哈，但其中有3位还是川普直接任命，所以说川普是不是已经也是胸有成竹，认为是胜券在握哈？但是先看一个问题，川普的关税如果被定调是违法，那所有的协议会不会一夕之间就归零？庄老师怎么看？还有就是打到了最高法院，川普现在看起来9个里面占了6个，是蛮有胜算的。是，美国宪法第1条就开宗明义注明哈，关税是国会的权力所在，立法部门对，就是包含关税的制定、如何征税，还有如何税额多少，还有如何收取税额，都是国会的权限。不过这2战以来几十年后呢，都是总统实际在操盘。像我们台湾人最熟悉的301法案嘛，就是所谓的1974年贸易法案里面有个301条款，专门来对付那些不公平贸易或违反著作权的就是授权总统在国家有紧急的状况的时候呢，可以提高关税，甚至限制贸易配额，还有启动对外国贸易事件的一个调查，来吓唬这个贸易对手。对，所以尽管实务上是由总统来执行，但是国会有一定的制衡权力。那我们回到刚刚我们和荣哥讲的，如果川普的那些关税做法被定调为违法，会不会一夕归零？其实要分2个程度来看的。第一种呢，如果经由比如说美国跟日本之间的这个关税协定已经被日本国会批准了，而且生效实施了，那不可能归零嘛，所以顶多是日本他们讨论要不要继续执行或如何因应来调整，不至于归零。如果谈判中的，比如说跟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立场很明显，谈的话大门敞开，打的话奉回到底。像这种情形，如果川普被判为违法的话，可能会动摇美国的谈判基础，而让中国大陆获得比较大的优势。所以倒也不可能一夕归零，毕竟双方都是这个有法治的国家嘛。那至于刚刚您提到的大法官会不会对川普有利呢？从人数上来看，的确川普占了优势。不过呢，美国大法官终究跟台湾大法官不一样，台湾大法官早已失去了皇后贞操般的一个地位了，一般人民提到都会摇头啊。但美国大法官基本的一个形象还是对，还是有贞操在的。我举个例子像美国总统在每年1月左右发表那个国情咨文State of Nation， 你会发现坐第一排的有一群人永远不拍手，穿着法袍的大法官还有这个将领不拍手，因为他们是为人民服务的，所以他们不拍手。当然了，这个川普认为他也是为人民服务，所以你们要听我的，我才能为人民服务嘛。但我想美国大法官比较爱惜羽毛，而且有这个悠久历史的传统，所以应该不会如川普所愿，理论上可行，但实务上应该不太可能。对，这个大法官确实让人尊重跟敬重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的独立超然了。那现在有关于这个关税方面，中美的贸易关税战可以说是进到了延长赛的阶段还在打当然，这个打到最后到底是谁会占上风，现在也在看。虽然说刚刚提到说上诉法院他们的裁定这个效力是到10月才会生效，不过这段空窗期呢，川普的关税当然仍旧是发挥现在的威力，包括呢这个礼拜也看到了
印度被课的50%已经要开征了。那美方延后对中方的301调查的裁决显然就是为第4轮的中美贸易会谈在铺路。北京这边有2张王牌，我们之前节目当中也提到了，第一个就是不买美国大豆，看你怎么办美国农民就叫苦连天那第二呢，就是牢牢卡住稀土的供应链，掐住美国高科技产业的咽喉。而面对这个局面，当然川普一方面也喊话说希望这个考虑访问北京，另外呢最近也喊出了嘛，要欢迎中国大陆的留学生。但是呢，软的有，硬的也有他扬言也要不排除祭出200%的高关税。所以说，大使您觉得现在看到王牌当中稀土跟大豆确实是打中了川普的软肋吗？您觉得？对，这2个对川普来讲都是他目前的这个头痛的之处。他亲自出来讲，他也没透过人家。川普很多事情都亲自出来讲，而且很客气的讲。对，他说赶快给我这个所谓的这种电池，这种磁铁，稀土磁铁意思就是说我后面很多金主。那些大企业老板在逼我要这个稀土做那个磁铁很多电动的很多这些机械部分也好，汽车部分也好，甚至军武也好，都需要这个磁铁。他现在后面逼得紧，中国大陆并没有说不给你，中国大陆是把这种稀土都列入管制，你要采取什么？采取申请制。那申请制你中间就怎么样？就有一个申请的过程。那就有快跟慢，所以有的国家可以拿得快，有的是比较慢。那嫌疑比较大的是美国啦，那当然会慢一点啦。所以这个部分我认为倒不是一个大问题。那么问题就变成就是说，可能现在这个拿到的稀土的量赶不上这个实际生产线的需要。所以有这个燃眉之急所以川普就在叫。那另外一个就是大豆，川普已经主动出来讲。他说，他用他的那个，在他的这个社群平台讲说你赶快买吧，对不对？他后面还写了最后一个，他说谢谢你，习主席。他那篇写的有一点在求他的那个感觉，难得这么客气，客气。那这也是背后的因素。美国这个政治制度基本上后面是金主跟利益团体在控制的，他们要倒戈的话。对他的选举，甚至他目前他在这个参众两院的这些尤其共和党众议员，是不是还激起川普都是一个疑问这是蛮严重的问题。那尤其美国中西部的这些，尤其都是川普的 MAGA 的铁票区现在他这些大豆的这种卖不出去一张订单都没有。那你要知道。这个大豆你可以做饲料，可是也不是主流。大豆就是东方人中国人，然后这个日本人、韩国人要大豆做什么？要做豆腐对不对？豆腐、豆浆、豆类制品。豆类制品那是最大宗。当时种到亚洲市场来的，中国大陆是最大宗。现在一张订单都拿不到。这些大豆农夫真的是欲哭无泪。所以，川普，您觉得他现在要怎么样去 create，就是创造他跟中方谈？因为太软，他又会被认为是这也不符合他的作风。他现在就是这样的嘛，他先把这个事情叫得很严重，然后要妥协。那李成钢已经到了华府了。那我想这个最后就是跟过去中美之间的经贸谈判最基本原则就是交换利益。那听说李成钢到了北京就说，你们的科技管制要放松一点啦。李成钢也带了一个菜单，一个购物清单，然后跟川普的购物清单大家就交换吧，对，要不然不可能你拿全部，别人要什么都要给你，这一定是交换嘛。而且不要说随便就讲说我们就拿第4等的科技产品给你们这真的是在嘴上就是赢了人家，可是。搞得这个买主不爽可是呢，现在回到这个科技竞争也好，或者说我们看到是全球都在看这个 G2中美2强之间的关税跟经贸的大战。可是现在不止中美就连拉美现在也被扯进到这条战线，这个战线被点燃了，因为川普呢逼迫墨西哥要跟进美国，他要让墨西哥呢提高对中国大陆商品的关税。以至于这个墨西哥总统最快在9月就必须把草案送进国会，这等于就是逼墨西哥当美国的打手。可
可是同样在美洲哈，巴西则因为被课了50%的重税，非常火大。目前呢，巴西国内也正在评估要动用新法来祭出对美国的对等报复。好，拉美国家最近这几年其实也可以看到，因为有部分是他们的立场是靠往北京哈，可现在川普他用这个关税这一招，急着把墨西哥拉入局，然后针对中国大陆的这招有效吗？张老师觉得？那个，在我的看法是各怀鬼胎，就说各取所需。墨西哥、巴西有他们的想法，印度有他们的想法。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中国长期的很强化在跟拉丁美洲这些、中南美洲这些国家的一些贸易，做了很多的深耕。那为什么呢？第一个理由就是战略资源的取得。你看那大豆啦、锂矿啦、铜矿啦，还有我们常常讲的石油啦。第二个是什么呢？当地市场的扩张，因为中国大陆制造很多好的产品的时候，它卖到哪里去？中美洲是一个跟南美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像巴西啦、阿根廷、墨西哥。第三个呢是什么？转口贸易到美国的市场这一块呢，我们可以从巴西还有墨西哥这些中国在那边的投资模式来看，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些端倪。所以中国大陆基于这3个理由，我们可以得到的一个情况就是，像墨西哥，他怎么去思考这一块？对，好，你美国给我课这高的关税，目标是可能是转口贸易。好，那墨西哥他当然去衡量。对巴西而言呢，好，你美国给我课这么高的关税，对吧？那怎么办呢？事实上，巴西到美国最大的出口是什么？除了农牧产品以外，就是那个你可以看得到一些汽车产品嘛。那这是基于什么？中国大陆的转口贸易。所以美国他们对巴西、对墨西哥这一种所谓的关税战基本上它遏制的是一个转口贸易，而不是针对一些战略物资的那个遏制或者一些当地市场的开拓。所以这3、4个国家被美国修理的各怀鬼胎。所以会全面引爆吗？在我认为是不太可能，不至于。因为像印度，事实上它的是比较单纯的，对，关税问题、项目嘛，农牧产品，还有工业产品嘛，所以它比较好解决。巴西跟墨西哥可能要加上很多的政治的手段，对，才可能处理。所以基于这种条件之下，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要全面引爆不容易。